所谓中美之间安全的问题，我只蓝金黄你，用生化武器搞死你，我把美元搞掉，说啥我也不给你打。但是他要打台湾，打台湾美国能不掺和吗？大家看到这里边的巧妙了，所有的希望都寄托于把美国蓝金黄掉，把美国的经济搞垮。当打台湾的时候，美国没钱没能力，你美元已经完蛋了，你没有能力来对付这事了，这是他真正的打算。就是打台湾的时候，让你美国人内部我蓝金黄的，没有任何人支持你来掺和台湾的事儿，你不就完了吗？就是你想打也没有这个钱这个能力。台湾真的是太危险了。有战友给我发信息说，现在像台积电这种75%都是西方人的控股，为什么股票没有跌？为什么还没有任何变化？一个基本的常识，如果你发现这些股票已经开始抛了，这人开始跑了，那叫大清朝以前的战争。为啥股票都不跌啊？现在你跌了钱去哪呀？全世界都在 QE 呀，美国一年印了2-3万亿美元，股市还在大涨吗？核心是这个经济是泡沫，像台积电这种企业，它往哪跑啊？中美之间的障碍、安全问题就在台湾，但是台湾的媒体有一个能说出关于大陆和台湾的关系的本质的吗？台湾有一个政治家能把共产党对台湾的战略位置说清楚的吗？在几十年颤抖恐惧中生活的台湾人，不仅麻木，现在还学会了鸵鸟政策。台积电75%的外资背后很多都是代持的，代持的其中的大部分股东都是台湾人和台湾的利益和台湾的政治家们。这些人已经形成了鸵鸟侥幸心理。我几十年都没看见共产党打飞弹打台湾过来，现在就打吗？不打，我不卖。另外一个就相信国民党和民主党这些人的勾兑能勾兑成功，最不行跪下呗，准备好跪了还能打吗？所以说对待台湾在恐吓威吓蓝金黄收买渗透这个关键的之后，共产党对台湾是真要动手的。台湾一旦开战，共产党必死，台湾的经济肯定崩塌，港币肯定完蛋，人民币当然完蛋了。对我们爆料革命来讲，对新中国来方来讲，我们希望这种结果的发生，但对台湾同胞确实不是好事儿。